秋登兰山记张武，唐代，孟浩然。北山白云里，隐者自怡悦。相望士登高，心随雁飞灭。愁因薄暮起，心事清秋发。时见归村人，沙行渡头歇。天边树若荠，江畔舟如月。何当载酒来，共醉重阳节。创作背景：关于此诗题中的张武指谁，历来有争议。一说指张英，张英曾隐居于襄阳东南30里的鹿门山，孟浩然原庐在岘山附近，北对万山，一说兰山。因登临以望张武，并写此诗记忆。